是个安静的不太吵的小孩，他和所有年轻人一样，也想亲眼目睹这个世界放飞的精彩。两千零三年，这个作者他在家乡办好工作留职手续，回家过年。当拥有了工作选择的自由，跃跃欲试的时候，他没有想到，从此踏上了一条难以回头的路。有新鲜东西，还是太那边了吧。孩子不是，你妈妈谁玩呢？他现在是妈妈肯定玩了。那这边有妈妈肯定玩，你看你有了。好了好了。